嗨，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老王给你问。今天我们做了一整集的投机股特辑哦，要告诉大家在长期稳定的绩优股跟转机投机股当中，究竟你要选择哪一个？还有，如果要操作所谓的转机股，又该看哪几种指标才能报到一个大波段呢？都在今天的节目，我来告诉你哦。好的，赶快来看看第一个问题，他是 Jin Chen 啊 ，JIMCHEN， 他说，请问法人常常认养投机股，但价格呢不是十元以下，而是二三十元的个股，去年亏损。今年第一季也亏损，但却号称今年可以赚到三块以上，狂拉猛拉。但是呢，市面也有去年已经要发这个两到三块股息的股票，首季哦获利超过一块钱，但是股价却低于二十。为何法人不青睐已有复利在手的股票，宁愿去拉抬所谓的转机股，是何道理？好的，我必须跟你说哦，股票市场哦里面是没有所谓的公平正义的道理可言。为什么？因为法人看到的是哪些股票会涨，哪些股票涨得比较快，这才是法人他们在追求绩效的重点。我问你一个简单的事情就好，投信持股基金经理人互相会不会比较绩效？会嘛？既然会比较绩效，如果我买的股票即便它基本面获利再好，那股价就是不会涨，我买它有什么用呢？我一定要选那一种别人有的我也一定要有的大标股，这才符合我的最大利益嘛。那为什么这些转机股通常又比你讲的所谓的稳定赚钱又有固定配息的股票涨得凶呢？那很简单，因为它就叫做转机嘛。什么是转机啊？就是你台北如果要飞法国，你是不是要到香港转机？老板，哎，你再解释一次什么是转机？听不懂是不是？转机就是台北飞法国。在乱讲。好啦，认真一点，转机就是哦。就是它的基本面哦，有可能由亏转盈，或者是获利大爆发哦，这个就是要所谓的转机嘛，就基本面的转变嘛哦。那基本上呢，这种转机股啊，通常都是什么新闻说了算，老板说了算，你是看不到数字的。等到你真正看到数字的时候，股价早就飞天了。你们有没有听过一句话叫“有梦最美，希望相随”？没错嘛。股票市场就是有梦最美，谁最会做梦，股价就容易涨越多，因为大家都还看不到数字嘛，那个数字就是法人在随意喊的。所以告诉这位 Jim Chen 哈，如果你一直按照基本面去选择好的股票去投资，你还是会赚钱，但是你必须拉长时间，因为它的上升的过程是缓慢的。但是如果你可以抛弃一下基本面，单纯从技术面来操作的话，其实你会找到更多的转机标股哦。接着来看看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他是胡哲明哦，哲明他说：“老王，老王，想听你说转机股有什么特色？是否通常都是标股的潜力股呢 ？”By the way， Rap 非常想推荐五霸唱，好听，但略带点尴尬，很爱。你这句话是要叫你爸唱呢，还是在夸奖老王唱得很好呢？啊，不管怎样，我都感谢你啦。有机会的话，我还是继续多唱歌啦。像左边跟你一起画个龙，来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哈哈哈哈。好啦，回到正解，他的意思是说哦，转机股有什么特色呢？就可以变成所谓的标股。基本上哦，标股哦，不见得就是转机股，但是如果是转机股，他都告诉你他要转机了，通常他就是标股的候选人嘛。那你要说要有什么特色，最大的关键就是在于他的产品的应用有没有切入新的技术。比如说我们知道偶尔股票市场会涨 mini LED、 micro LED， 这种就是新的技术。那么还可以包括像去年苹果从本来的蝴蝶角采用了剪刀角，那也造成相关键盘供应商的大涨哦。那这个地方就是有切入新的技术、新的应用。还有想当年哦，AR、NR、VR 这个应用刚开始的时候，很多的股票也搭了那一波的题材，瞬间的往上大涨，包括过去的 3D 列印等等。所以你要记得一个重点，转机股呢，有时候是基本面的改善，比如说我明年可以由亏转盈赚多少。当然也有另外一种，就是切入新领域、新题材的应用，这些都是属于转机股的范畴。接着来看看第三个问题，第三个问题哦，它是唐伯虎，不过它的伯、哦。是这个可以讲吗？
勃起的勃，唐伯虎，他说：“老王你好，请问一档股票如果被炒作，那技术指标五日、十日均线还可以做来参考吗？”哎呦 ，Long K 啊，伯虎啊，我跟你说啊，就是因为它是转机股，它是被炒作，你更不能看基本面啊。所以你这时候如果不看技术面，请问你要看什么呢？所以哦，这种转机股哦，我们除了看技术面，要么就参考筹码面，相对的基本面就不是那么重要了。比如我们看今年上半年涨最猛的族群叫什么族群？防疫概念股嘛。很多的防疫概念股，尤其是疫苗新药股，根本没有基本面。这个时候你要操作它，当然就只能看技术面或者筹码面啊。那筹码面的话，就追踪特定的分点，特定的大户有没有持续在做买超，这个地方的话需要去做点功课是比较困难的，所以最简单的方法当然还是看技术分析咯。那技术分析要怎么去操作转机股呢？过去教过很多次了嘛，掌握标股的大波段就是看哪一条均线，五日均线。所以一档标股如果可以沿着五日均线持续上攻，其实你就不用预设高点哦，它通常可以带给你短线很大的获利。那么如果你要拉长时间去投资这种所谓的转机股标股的话，不妨也可以再看看十日均线作为你波段操作的持有的一个观察。我觉得这都是很好可以掌握到转机股大标波段的一个操作方法。来看看今天最后一个问题哦，最后一个问题呢，它是 LIUKON， 他要分享的是一个倒垃圾的故事哦。他说：“我都有在晚上倒垃圾的时候分享给附近的人性女性们哦，要他们来找他们的小王们来订阅老王哦。”所以倒垃圾的人妻都有一堆小王吗？他最后还有，老板啊，垃圾车来了，来你过来，把你带走。谢谢收看今天的老王给你问，我们下次再见，拜拜。这一集呢，我们要做飞机模，不不不不不不。